你见过如此硬核的捕鸟吗？仅靠一张巨网直接把鸟群抄家。这里是美国德克萨斯州，这里的农场主每年最头疼的地方就是庄稼被抢，抢夺农场主庄稼的正是眼前看到的这些鸟，这些就是欧洲椋鸟。120年前，传教士将10对欧洲椋鸟带到曼哈顿中央公园放生，原本只是希望它们治理害虫，好让纽约的绿植长得更好，但想不到它们连庄稼一起吃。由于在美洲大陆缺少天敌，繁殖速度惊人，经过100年繁衍，在美国境内数量已经突破1000万，并且一路南迁，对当地的种植业产生严重破坏，每年都给美国造成超10亿刀的经济损失。更要命的是，它们生性机敏，极难捕捉，所以当地也是鼓励农场主自行捕捉。但这在我们这可不允许，捕捉任何野生动物都是违法行为，一不小心就喜提7天7夜包吃包住，所以大家可千万别模仿。此时的农场主就躲在视频下方的绿布下面，前方撒满了椋鸟爱吃的玉米粒，已经纹丝不动地趴了近3小时。椋鸟生性机敏，一有风吹草动就会群起而飞，它必须要保持这个动作直到捕捉结束，否则就会前功尽弃。刚刚这一下可把农场主给吓出一身冷汗，只是微微挪动身子就差点把他们吓跑。好在椋鸟群没有飞远，重新在陷阱上方聚集。随着椋鸟群聚集的越来越多，也快到了收网时刻。可越是这种时候越要沉住气，还需要等待椋鸟群再往前靠一点点就好。这一群目测也有几百只，如果都能抓到，可以1个月不用买肉了。又过了一会，眼看时机成熟，农场主也按下了抓捕键。随着巨网照下，一大群被成功捕捉，虽然被逃跑了部分，但也很不错了。接着来到德州另一处农场，此处的椋鸟群更是泛滥成灾，贫瘠的黄土地已经被他们霍霍得没有一丝绿色。即便如此，他们还是依旧贪得无厌，所以农场主也是准备了一张100米巨网，就埋在眼前的土堆下，并在陷阱上方撒上椋鸟爱吃的玉米、稻谷等食物。如此多的椋鸟经常在农场主即将收成时把作物一扫而空，搞得农场主每年都损失惨重，也因此准备了一张100米巨网，是要讨回公道。1小时后，越来越多的椋鸟朝陷阱中聚拢，农场主也准备启动开关。不凑巧的是，就在同一瞬间，椋鸟群飞了，错过最佳时机，也不知下次还有没有机会。无奈之下，只能继续等了。又过了2小时，椋鸟群终于又重新聚集，这次在陷阱上方的椋鸟至少有上千只。农场主可不想再等半天时间，于是果断按下开关，真是收获满满。